是开在内线分隔岛上的路树突然倒下，树干树枝瞬间挡住视线，驾驶吓得急换车道，但还是躲不过。这整台上覆盖过去啊，那回归啊，回归。开到一半被树砸中，女驾驶吓得不轻，而这棵树还不小，有9公尺高，被连根吹倒，横躺在路中间，占据了单向车道，花了2个多小时才恢复通行。树倒砸车的事件发生在台中的南区建国北路2段，女驾驶早上8点多经过这里，惨遭袭击，被大树扫中。前几天可能也是因为地震的关系可能被摇动，路面可能有一些松懈哈。里长说，这棵9公尺高的大树本来就有河根病，近期地震又碰上强风，意外倒塌，幸好当时车流量不大，没有酿成连环车祸。而彰化的沿海上午也刮起11级的强风，深港的彰兴路一只300公斤的闪黄灯杆惨遭海风吹断，歪腰倒地。警方也火速派员封锁现场，并通知厂商维修。记者黄晨峰在锦城台中采访报道。海皇 XO 干贝酱这一罐很厉害，很威，好吗？它的蛋白质呢是鸡鸭牛啊虾的3倍。这么好的干贝酱要去哪里买？是上我们的中天快点购的电商的网站搜寻你就可以找到喽。好，希望大家爱用哦。